特别指出来的是，过去灾民在遇到天然灾害的时候，如果就其损害之发生有应负责任的第三人存在，往往因为受灾没有办法及时的提起诉讼，在诉讼上面去寻求他们法律的救济。这一次灾防法里面特别明文规定了，就有关于提起诉讼的时候暂免缴纳裁判费，以及如果命假扣押假执行的时候所供担保的金额不可以超过十分之一，也使得地方主管机关可以透过出具保证书的方式来代替担保金的提存。对于灾民在受灾之后非常多重要法律权益的追讨，都能够获得更进一步实质的保护。那在这边我也要利用这个机会特别向台南市政府在这一次赈灾当中的表现勇于认识，虽然在法律没有明文规定的情况之下，还尽量透过他们的行政裁量提供各式各样的补助，给予相当高的肯定。希望在这一次灾防法三读通过以后的条文，可以让地方政府在协助灾民进行法律上诉讼，寻求自己法律上权益的救济的时候，也可以得到更进一步的保障。谢谢。谢谢黄委员。现在请孔委员文集发言。主席，各委员，今天我们立法院已经通过了灾害防救法的一个修正案哈。我在这里特别要指出来，这个灾害防救法是我们本会期刚开始，是我们中国国民党把这个灾害防救法列为优先的法案，然后是交给我们内政委员会在我们黄昭顺委员的主持之下呢，能够很顺利的通过。那我们中国国民党也非常的重视我们台南大地震，那当然我们也在讨论的时候也有很多我们民进党、亲民党各委员的版本大家朝野两党都有一致的共识，就是希望能够早点解决。